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袁。今天介绍一道干锅香辣虾，外酥里嫩，结合豆豉与调味料的香气，让你吃了还想吃。我们一起来看下吧。先用牙签挑出虾线，撒入少许盐拌匀，再倒入啤酒抹过虾身，腌制10分钟。将土豆去皮切成块状，再放入清水中泡去多余的淀粉。取青蒜切成段备用。将腌制好的虾放入碗中，倒入适量的淀粉，均匀裹粉。油温热至7分熟，转小火将虾逐个放入油锅，炸至香酥，控油捞出。再把土豆放入锅内，炸至微微焦黄捞出。热油锅倒入姜蒜末、8克豆豉、20克火锅底料炒香。炒出香气后，放入青蒜段，翻炒几下。快速倒入炸好的土豆和炸虾，翻炒均匀后，撒入1克盐。转大火，快速翻炒2下即可出锅。虾肉里渗透着啤酒的香味，再结合豆豉与调味料的香气，再以土豆作为陪衬，让你吃了还想吃，绝对值得一试。